哎呀妈呀，吓死宝宝了！还是这旮瘩安全，那家伙没发现我吧？胖虎，嘘，小声点儿。你个老爷们儿跑产房干啥去了？有个刁民想害朕。哎呦我天，又来了！完了完了完了！胖虎，能有点出息不？不就是一只鸟吗？能吃了你咋的呀？看不见，看不见，看不见，看不见。